又是大修发动机啊，漏水、漏油、烧机油。这个车呢存在拉杆的问题，这些问题啊逃不了的，10来20万公里都会有。所以呢，客户选择干脆呢把整个发动机拆下来之后呢，全部分解，像这样子进行一次超声波的清洗，彻底清洗完之后，把一些密封管线、胶圈、一些螺丝全部更换掉。还有一个呢改良型的活塞环，这个活塞顶部这个积碳就知道，这个机油消耗啊，烧机油不是1、2天的事情了，很久了。而且你可以看到这个活塞环呢，这个油孔全部堵死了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正时链排粘紧链，你看。很脆了，所以呢，拆开来之后，哪些地方该修，哪些地方要换，哪些地方需要测量清洗，我们全部是按照原厂标准去做。像这样的一个满一大桌子这些配件，很多管啊、胶圈啊，特别一大堆的螺丝，我们的所有的螺丝的扭矩全部是按照原厂的标准，全部挨个紧固。这些螺丝呢，其实在原配安装之后呢，都已经打扭力了，已经拉伸了，不能再次使用啊，有可能还会断掉。这些胶圈、管线时间久远之后呢，它的寿命也差不多了，拆下来干脆一次性弄掉，又能够再陪它征战个7、8年。如果卖掉它几万块钱，再买一台没有300万，再体验不了这种驾驶的操控。很多一些车主担心说，车子这样一个大修拆成这样子，修完之后会不会以后问题很多啊？兄弟们，跟大家讲，这样的一个大修给大家质保都是3年，我们1个月干7、8台都没毛病。最主要是什么？品质，做多了就专业。